就 JD 的 MC 啊，就 Justin 那个比赛的 MC， 他们看到跳得厉害的 dancer 做了一个他们觉得很好的动作，他们那个 MC 会拿着麦，哦嘘嘘嘘嘘嘘嘘嘘啊嘘嘘嘘嘘嘘嘘嘘啊，就是这个啊，所以这个东西呢，不一定是布布教给一博的，应该是一博有看很多 JD 的相关的比赛的视频，他就能够看到啊。像我们也是，我们刚看那个视频也被那个 MC 给洗脑了，就我们也一看到，比如说那时候布布刚到中国，刚跟我们一起练舞的时候，大概3-4年前啊，我们看到他一个做什么，我们也是哦咻咻咻咻咻。啊，然后他也是秒懂啊，他也是秒懂的，所以一博现在也会了啊。然后这个最早在 Popping 里面就是尼尔森带出来的啊，尼尔森他们跳完了之后，他们就会就是有这个啊，就是国外跳 swag 跳编舞的那帮人啊，在里面早就用了这个啊，这个在国外就是666的意思啊，对，就是中国在同一年流行了一个口头禅叫666，但老外呢，他不知道666是什么东西，他们只是觉得这样帅，然后正好跟那一年中国的666非常的契合，因为这个就是6嘛，啊，这么一说大家啊更明白了啊，这个就是666，但老外表示这个他并不知道666是什么意思，